大家好，我是强哥。孩子做雾化应该是嘴吸还是鼻子吸？今天说一说这个问题啊，一定要用嘴巴去吸，嘴巴这个效率多大呀，是吧？嘴巴又宽敞。况且呢孩子在呼吸道感染的时候有上呼吸道和下呼吸道之分，但是这个上下呼吸道是我们解剖上的一个分类啊。真正感染的时候，尤其是已经感染下呼吸道的时候，那上呼吸道往往也是被感染的状态，也就是它会鼻涕呀、鼻塞呀。还有这个鼻嘎巴一块都有啊，再加上这个下呼吸道是吧，咳痰喘。从这个角度去理解的话，鼻子不光效率低下，而且呢里边有很多障碍物。这些障碍物我们虽然在雾化之前已经给它洗过鼻子了，但你不能完全去清除一些障碍物啊，尤其是这个鼻塞的状态很难清除的。所以还是鼓励孩子用嘴巴大口的吸进去，可以用鼻子缓慢的出来啊。吸进去之后呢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让它憋上1秒钟，然后再吐出来。这样的话可以让雾化的药液能够直达肺泡。本质上我们做雾化就是让雾化药液进入支气管、细支气管还有那些肺泡当中，就进的那越深越好，越到根上越好。所以要大口的深吸气啊，而且屏上1秒钟。吐气的时候呢不需要那么快。中途雾化的时候，孩子如果咳嗽了，可以稍微停一停，把雾化器关掉，让孩子把这口痰吐出来，你给他拍一拍背，是吧？把这个痰吐出来之后，气道没栓塞了，再给他继续雾化。就是说雾化我们规定什么5分钟啊、10分钟啊、15分钟，不是说固定不变的，中间可以停的。总而言之，儿童雾化一定要保质保量，了解了吗？关爱新生代，有爱有未来。